铠甲勇士拿瓦的高端可动人偶，在这右边的是200块的奥迪双钻凯魂拿瓦，而它左边的这个是被炒到600块的刑克拿瓦。这期视频就来给大家对比一下这2款燕之拿瓦的可动人偶，看看哪一款在座的各位端木眼玩的才开心啊 ！Hello， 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时代。先给大家来看到凯魂拿瓦的这个外包装，奥迪双钻它做的这个外包装居然还有炫彩的工艺啊，而且它这个盒子的体积非常的大呀。外包装的设计我的评价就是不难看的程度吧，我能接受。给大家来看到刑克拿瓦的外包装，刑克的这个盒子我觉得非常的简洁高级好看啊，毕竟刑克的这个外包装仿照的是万代真骨雕的风格。刑克盒子的打开方式呢，也是和万代真骨雕一样的天地盖设计。打开盒子后，第一层是主体，第二层是配件，在盒子最底部有地台支架和说明书。凯魂拿瓦外包装的打开方式是从侧边这样打开的，它在这里做了一个磁吸的设计。打开包装之后，映入眼帘的是一张盖板，上面还写着拿瓦铠甲的变身台词啊。第一层是主体加武器，第一层的下面放着地台支架，第二层这些东西就是一些配件了，最底层放着的是说明书。拿出这2款的主体放在转盘上，给大家360度展示一下。凯魂的比例是要比刑克更大的，在身形比例的塑造上面，我是更喜欢凯魂拿瓦的。刑克的这个身形比例看上去真的太怪了，头显得很大，腿型也难看。拉近镜头给大家来看看细节，头雕我看着还是凯魂的更舒服，刑克的头雕更臃肿一些，腰上的召唤器细节我感觉还是凯魂的做的更好看。刑克的这个双翼展开的有点过头了，怪怪的。而奥迪双钻凯魂系列有一个很帅的玩法，就是可以发光，触碰一下胸口眼睛就会亮起来，这个发光效果还是非常帅的吧。凯魂的电池仓是在背后的这个地方，是自带纽扣电池的，不过凯魂拿瓦背后这块零件挺松的，很容易掉，非常的影响把玩体验。凯魂拿瓦的2只脚都用到了合金，摸上去冰冰凉凉，很有分量感。那刑克拿瓦就是纯塑料了，没什么好说的。接下来给大家来对比一下这2款的可动性，抬头低头的幅度是刑克拿瓦要大一点的，左右转头也是刑克来的更大。这2款整个头部都是可以360度的去转动的，凯魂拿瓦的脖子是不可动的。这2款的肩胛都有一定的可动幅度，手臂平举的幅度都差不多，大臂根部都有平转，可以360度，这是曲肘的幅度也差不多。凯魂的拿瓦在小臂这里有一段平转，而刑克则是完全没有。上下弯腰的幅度是刑克拿瓦更好的，胸腰部分的左右侧弯这2款都挺大的，但是刑克这一款在左右侧弯的时候，腰部这里会有很大的一块空隙，真的很丑啊。凯魂在大腿这里有一段下拉，刑克完全没有，但凯魂就算是有下拉，前踢后踢的幅度也比不过刑克。这2款侧踢的幅度是差不多的，大腿根这里都有平转，屈膝的幅度也差不多，脚部接地性是刑克的更好。刑克的脚尖有一段上翘，凯魂完全没有。然后给大家来看到这2款的配件量，先来看到右边的凯魂拿瓦所有配件，4对替换手型，1对火焰特效剑，武器直接给到了3把，1把麒麟龙斧，1把熔灵刀，还有1把燃烧状态的熔灵刀。左上角那个袋子里装着的是钥匙，给了4把，最后还有一个地台支架。来看到左边是刑克拿瓦的所有配件，地台支架和元素钥匙也是有的，给了1个火焰特效剑和5对替换手型，麒麟龙斧和熔灵刀都有给到。给大家来看一下元素钥匙的细节，你很难想象刑克原价一个300多的东西，甚至在元素钥匙上都没有涂装，人家卖200多的凯魂拿瓦在钥匙上都有红色的涂装。这2款的元素钥匙都可以插到召唤器之中，效果就是这样了，还是有涂装的凯魂看着更顺眼啊。下面给大家来看到武器，这刑克和凯魂的涂装都做的挺好看啊，而且无论是凯魂还是刑克，都可以像剧里面那样给武器插入元素钥匙。这2款的麒麟龙斧也是做的非常好看啊，同样可以插入元素钥匙，但是凯魂麒麟龙斧上面的焰龙鳞是可以取下的，这个焰龙鳞是磁吸的，刑克的焰龙鳞就是固定的造型，不能取下。然后说到这个火焰特效剑啊，人家凯魂拿瓦一次性给2，你刑克就给1个，也太抠了呀。这个火焰特效剑都是可以装在手上的，装在手上摆出造型还是非常帅气的。这个火焰特效剑的发色质感，凯魂是还有一定的渐变的，而刑克就只有1种颜色，所以说发色的话我是更喜欢凯魂的。最后一把武器给大家来看到的是凯魂的这把燃烧状态的熔灵刀，这个是刑克没有的，上面的火焰是软胶材质，动态感做的还是非常棒的，依旧可以插入元素钥匙，让凯魂拿瓦拿在手上效果确实惊艳，但这把刀拿在手上比较重，需要找好重心啊。那这个地台支架就没啥好说的了吧，都是透明的，看着挺廉价的，也就刑克的多了一个拿瓦图案而已。OK， 那么在玩完凯魂拿瓦之后，我是真的感觉刑克做的很一般啊。我这只刑克拿瓦还是2年前买的，
当时就花了300，现在被炒到600多，我是真的不理解。就这玩意，就算是他卖300都得犹豫好一会儿。我当年会买它，也只是因为我单纯的非常喜欢拿瓦，因为2年前拿瓦的可动人偶真的没什么很好的选择，但是现在的情况又不一样了，选择变得更多了。就算你觉得这卖200的凯魂拿瓦还是贵了，你还可以去选择同样是奥迪双钻出的凯装拿瓦，非常小的一个比例，只卖30多块。最后来声明一下，本期视频不是广告，玩具都是我自掏腰包购买的，纯主观对比分享。大家有任何不同的看法，欢迎打在评论区里面友好讨论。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记得点赞关注支持我，想到啥对比啥系列还会继续更新。